大家好，我是轩妈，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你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春夏是一个感冒频繁的季节，这个时候抵抗力比较差的小孩和老人就非常容易中招，而感冒最难受的阶段就是咳嗽。基本咳嗽一发痒，那咳嗽就停不下来。这个时候不少人都会买药吃，但有一些人吃了药却还是咳嗽。如果你家里有人咳嗽老不好，今天就教你一个新做法，连续喝5天，润喉止咳，防感冒，喉咙不疼也不痒。下面随着视频一起看看具体做法吧。首先准备一根白萝卜。在日常生活中，白萝卜是我们常见的一种蔬菜。那白萝卜的功效和作用有哪些呢？第一，白萝卜当中含有丰富的粗纤维、芥子油、淀粉酶、木质素、维生素 C 和维生素 A 等营养物质。白萝卜当中含有比较丰富的粗纤维和维生素，既能够促进人体的消化，同时也能够降低胆固醇的存在。白萝卜当中的多种维生素和微量元素可以为身体补充能量，同时也能够让其热量比较低，对于减肥的人来说是一个不错的食材。第二，白萝卜当中含有比较多的膳食纤维成分，适当的摄入可以促进食物的消化以及肠胃蠕动，提高食欲，尤其是对于存在便秘或者消化不良的人群来说，在冬季的时候适当吃一些白萝卜，有助于改善便秘、腹痛的症状。第三，保养皮肤。白萝卜当中不仅含有比较多的膳食纤维，同时也富含维生素和微量元素，适当摄入可以为机体补充所需的营养成分，保持皮肤红润。同时，萝卜含有水量也比较多，可以在冬季滋润干燥的皮肤，改善皮肤缺水的症状。第四，补充营养。萝卜是一种含有营养成分比较丰富的食物，含有丰富的维生素、碳水化合物、钙、磷、蛋白质等营养物质，吃了之后可以补充体内缺乏的营养成分，提高自身的免疫力以及抵抗力，对机体健康有好处。第五，还可以缓解便秘。白萝卜当中含有的纤维素含量非常丰富，可以有效加快肠胃蠕动，促进有害物质的排出。白萝卜清洗干净，不用去皮，切成片，切好的萝卜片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些陈皮。陈皮是一种中药材，也是常见的食材，它有着非常高的药用价值和食用价值。它的具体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可以燥湿化痰。陈皮可以清除体内湿气，有燥湿化痰、止咳的功效。它可以消除气管和支气管内的炎症，扩张气管，促进痰液的顺利排出。平时可以缓解慢性支气管炎、肺气肿、肺炎等引起的不良症状。第二，理气健脾。陈皮最重要的作用就是理气健脾，它含有特殊的芳香物质和挥发油，能够促进消化液的分泌。平时用它泡水喝，可以起到健脾开胃、促进消化、提高食欲的作用，特别适合那些脾胃不和和消化不良的人群使用。第三，防晕车。坐车之前将适量陈皮泡水，坐车过程中可以减轻晕车带来的不适症状。第四，去口臭。口腔异味大的人可以用陈皮泡水饮用，可以有效清新口气，帮助消除口臭。第五，预防心血管疾病。陈皮具有扩张冠状动脉、软化血管的作用，可降低血液粘稠度，促进血液循环，有效预防各种心血管疾病的发生。陈皮用剪刀剪碎之后放入水里洗干净，清洗干净，控水捞出，放入碗里备用。接下来准备2小块生姜。生姜是一种常见的调味品和药材，在中医和食疗中有着广泛的应用。生姜富含挥发油、姜黄素、姜辣素，具有温中祛寒、散寒止痛、促进血液循环、提高消化功能等多种好处。
它的具体功效：第一，生姜具有温中祛寒的作用，能够帮助身体驱除寒气，提高身体的抵抗力。对于容易感冒、手脚冰冷的人来说，尤其适宜。第二，生姜还有散寒止痛的功效，可以缓解身体因受凉引起的疼痛不适，对于关节炎、风湿痛有一定的辅助效果。第三，生姜还可以促进血液循环，通过刺激血管扩张，提高血液的流动性，从而减少血栓的形成，预防心脑血管疾病的发生。第四，生姜还可以增加胃液分泌，促进消化功能，有助于缓解消化不良。接下来准备一小把山楂。山楂是一种常见的水果，在我国广泛种植和食用。它不仅具有良好的口感和独特的香气，而且在中医广泛应用。它的具体功效：第一，山楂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， 具有抗氧化和美容的作用。维生素 C 可以促进胶原蛋白的合成，使肌肤更加紧致有弹性，同时也能够帮助减少皱纹的出现，增加皮肤的光泽度。第二，山楂还含有丰富的膳食纤维和有益菌群。膳食纤维可以促进肠道蠕动，帮助排便，预防便秘。有益菌群可以调节肠道菌群平衡，增加有益菌的数量，抑制有害菌的生长，保持肠道的健康。山楂还含有植物鞣酸，具有收敛止泻的作用，对腹泻症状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第三，山楂还具有降血脂的作用，它含有丰富的脂肪酸和类黄酮化合物，可以降低血液中的胆固醇和甘油三酯含量，预防心血管堵塞和心脑血管疾病的发生。研究还发现，山楂可以增加胆固醇的排泄，促进脂肪的代谢，有助于控制体重，预防肥胖。山楂放入水里，洗干净之后控水捞出，放入碗里备用。接下来把这些食材全部放入砂锅中，加入适量清水，大火煮开，小火煮20分钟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的睡不着觉。这个视频麻烦你帮忙点个免费小红心，非常感谢。时间到了之后，这一个萝卜止咳水也煮好了，加入冰糖或者红糖。如果咳嗽咳的那个糖是很稀白，就加红糖；如果咳嗽咳的那个糖又黄又浓稠，就加冰糖。好啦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欢迎你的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。我们下个视频见。